各位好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老成都名厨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道营养丰富的美食鲜松茸烧鸡。这道色香味俱佳老少皆宜美食的主要特点，松茸鲜香细滑，鸡肉软嫩爽口。现在我就给各位好朋友具体分享这道美食的制作过程，希望大家能喜欢。首先我们把非常新鲜的鸡大腿宰小，宰好后装入碗中。今天我们买了非常新鲜的松茸，虽然没有野生的棒，但是烧出来的鸡还是非常的鲜美。另外准备点金堂的老黄姜、彭州的大蒜，把它们切成片装入盘中，然后切点罗带的大葱，把它切成短节装入盘中。一切准备工作就绪，现在我们开始制作。首先给入适量的猪油，猪油化开后下入宰好的鸡块。现在我们使用中小火慢慢地把鸡肉血水炒干，炒干后给入适量的料酒，继续翻炒后给入姜片蒜片。在这里提示，这道美食千万不要放花椒，也不要放八角等香料。然后我们给入适量的底盐，现在把火稍稍转大一点。做这道美食，鸡肉千万不要焯水，然后给入少许的白糖增鲜提味。给入白糖后继续不停地翻炒，炒大概两三分钟后，一旦汁明油亮，下入改好倒的松茸。现在把火转到最大，快速的翻炒，同时给入少许的胡椒和适量的蚝油增鲜提味。给入蚝油后继续大力的翻炒，在炒的过程中再补一点食盐。另外这道美食千万不要放酱油，把它们炒香之后给入适量的温开水，并盖上锅盖烧，大概20分钟左右。哇，揭开锅盖那一瞬间香气四溢。给入大葱后快速不停地翻炒，起锅前给入少许的鸡精或者是味精，关火起锅。各位好朋友，一道营养丰富老少皆宜的美食鲜松茸烧鸡制作完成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为止，谢谢各位好朋友的耐心收看，请记得关注点赞分享收藏，咱们下个视频见。